jungle. Audio Jungle. 原标题：中国新型杀手锏亮相，两大国感慨别想再锁住解放军。众所周知，自从第二次世界大战后，美国通过各种贩卖军火，一跃成功超越英国，成为了统领世界局势的老大。即使到了冷战后的和平年代，美国最喜欢的事情还是在全世界各地进行所谓的军事演习，其中就包括跟日本、韩国以及澳大利亚等国家围绕着第二岛链进行的环太平洋军演。醉翁之意不在酒，美国到底要干啥，想必大家也都知道。但是自从中国此武器出手后，第二岛链的作用微乎其微。面对来自于世界老大的封锁，中国还是有一套自己的应对措施的，可以说是360度无死角的应对。比如说轰 6K 远程战略轰炸机，轰 6K 的作用，用中国兵法上的话来说，就是围魏救赵，目标就是你的海外军事基地，救了你怕不怕？当然，除此之外，不得不提的是就是反舰导弹家族，比如说鹰击62、鹰击12、鹰击82等，还有从俄罗斯引进的各种反舰导弹。只是虽然拥有了360度的突破第二岛链能力，但是这些反舰导弹的综合能力并不足，也就是存在着很大缺陷，容易被航母编队进行针对。而中国面对这些的应对措施就是新型的反舰导弹鹰击18，这是中国自主研发的重型远程反舰导弹，可以通过空中发射，也可进行海基发射。鹰击18另外一个重要的属性就是防止各种电磁干扰，可以自动识别目标反欺骗的能力。此外值得注意的是，鹰击18的战斗部位重达800公斤，对尼米兹级核动力航母具有极大的威胁力。更加让美国老大头疼的事情是，一旦未来国产航母正式服役，鹰击18将会部署到整个航母编队中，到时候第二岛链将会彻底的名字。